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介绍的是九中的字根。那九中的字根有两个，一个是基本笔画的九，另外一个呢是九五。那它们的位置呢都在键盘的 L。我们先看第一个，第一个和的第一笔就是撇九，所以我们按一下九中。好，那剩下的部分呢是木的话，我们是取正交四跟八，所以它是四八，也就是四下的位置。好，再来竹字头，跟下一个竹，它是例外的，它把它放在九中，所以竹字头的话，我们一样按一下九中。好，那我们看笔，接下来的话，它是写五一这个字根，竖弯五横一，所以我们按一下五上。好，最后呢就是正交四，就是四中的位置。好，那如果单单竹这个字要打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按一下九中。接下来我们看九中的另外一个字根九五，那九的话是撇，五的话是顺弯，所以我们看像是鸟还有乌，这边都有这个字根，第一笔撇九，最后一笔顺弯五。我们先看第一个鸟的打法呢，就是先按一下九中。好，那再来呢？下面的四点呢？我们是取八八，也就是八下的位置。好，第一个。好，那乌的打法呢，也是一样，先按一下九中。再来呢是八下，四点的八下。选第二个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红色的部分，第一笔撇九，第二笔顺弯五。所以呢，接下来的这几个字都有九五这个字根。我们先看第一个眉，左边是三点水，三八就是三下的位置。再来我们看右上角，它就是撇九跟竖弯五，就是九五九中的位置。好，最后呢，五八五下。第二个，再来我们看句的第一个字根也是九五，所以我们按下九中。好，再来呢是方框口零中的位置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别，它是先取方框口之后，左下角的部分呢也是撇九竖弯五九五。所以往下九中，好，那刀部的话呢，它是三三，也就是山上的位置。好，再来我们看喝的左边是先取方框口，就是零中的位置。再来呢，右上角是零一，所以我们下零上。好，再来呢。就是九五这个字根，所以我们按一下九中。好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取三个字根了，所以呢，直接跳最后，最后呢是逆弯二，所以我们按一下二中。好，以上呢就是九中的字根介绍，谢谢你们收看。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可以帮我按个喜欢，也欢迎分享或是留言，还有订阅我的频道跟开启小铃铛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